在准备去收早上下的笼子哦，看一下有没有大红斑啊，那个好货来。等一下好货多多。现在开始收笼子哦。 笼子没货，还是没货。有货哇！这一个笼子5、6条，不错。快去，哦，一开咯，真的。哦，一并开咯。啊。这台车呢？我看看。 现在这个季节，加急鱼也不多，看能不能搞条大红斑，一条，有货了，哦，5、6条。 还有一个赤螺，2条，五角星也有啊。 拍宝宝啊！这个五角星是可以，人家可以拿去吃咳嗽的。来了，几条啊？挂了。 加急鱼，特别漂亮哦！一条，4条，这里的加急比较大。像这个季节的话，那个加急鱼还不是特别多。这次出来主要是试一下机器，看那个机器能不能用。 能用的话，到下个月就可以出来下笼子了。
个笼，50个笼子才这么一点价值鱼，还没有其他鱼。现在回来了，大几10斤的鱼，马上去内脏。来到这呢，这个是。